文美躲在里面了，大家快来找我呀！这也太快了吧！大家来找我，他现在感觉就是很像在跟艾九，哎，掉猫了吗？三儿，哦吼，那我们要不要换个位置啊？掉猫了，掉猫了，拍得到。掉猫了，掉猫了。都醒了，都醒了。看到艾九是第一个到达前台的，润月他急了，润月他急了，很迅速的从木架上面下来。看一下是谁，第二个，哎呀，战神艾九吃到了第一个窝头，第二个到达的应该是润月。哦呦，哦呦，荷叶也超快速。第二只是我们的二狗，二狗吃到了第二个窝头。哎呀，荷叶直接把艾九顶住。花花去沟沟里面干什么？第三个窝头被荷叶弟弟吃到了。花花进了沟沟里面。沟沟里面。花花说：“我躲在下面，应该不会有其他熊抢我的了吧？”让花花往上面走一点。花花光抬头是吃不到的，花花要走一点点，要往上面爬一点点才能够吃到。啊，往上面走了，往上面走了。哎呀，它靠在墙上了。哎，看到了，往上面爬一点就可以吃到了。花花，你看它的豆子。往上面走一点点，你再不吃要被艾九吃了。应该是哎，是艾九还是二狗？艾九。花花好软糯，糯叽叽的。先给艾九又吃了第二块，花花还没有吃到。他们这你是吃的好，你们去哪呀？然后又给二狗吃了第二块，花花还没有吃到，花花也急呀。花花在后面也很急。花花说我也想吃到。它是月饼。花花，你再往上面走一点点就可以吃到了。快拿到！快拿到，快拿到！上来了，上来了的。网友说我的嘴巴都张开了。哎，吃到了，吃到了！花花快吃，花花快吃！花花就只是咬了一口，拿下来呀！爷爷好宠花花哦，直接给它喂到了嘴边。花花先把它嘴里的先咀嚼完了之后，再咬第二口。快吃，快吃！艾九吃完了，试图想去，哎呀！爷爷扔了一个苹果，分散艾九的注意力，但是花花呢，也没有用手，看不到，被挡住了。哎，拿到了那半块窝头。荷叶要吃第二个窝头了。诶，弟弟吃到了第二块。花花好乖，你看肚肚上，它放在肚肚上的，还在拍拍肚肚。给二狗也吃了苹果。花花细嚼慢咽，就是那半个窝头还没有吃完。现在其他的小熊友都在吃苹果了，都在啃苹果。走啊！
花花再不把那半个窝头吃完，它的那个窝头就危险了。九九好大只。其他小熊就是属于就是边吃，然后边把肚肚上的这个苹果渣给舔干净。快，我们给花花加油！快吃，快吃，快吃！艾九跟那个二狗，他们的苹果都快吃完了。快，我们给荷花加油呀！真的真细嚼慢咽呀！艾九吃完了那一整个苹果，然后想去抢花花的，谭爷爷就很迅速的给他扔了这个小苹果。弟弟做的也很乖，看一下弟弟，弟弟吃的也很乖。花花的那个窝头只有一半，但是他还没有吃完，其他的都是一整块窝头。网友说疯狂截图，网友说优雅，实在是优雅，要被抢了，要被抢了，要被。现在荷叶就是左手握着窝头，右手握着苹果。花花就是把剩下的窝头一整个塞进嘴巴里面了，然后但是他边吃还在边爱漏一些窝头渣渣。艾九就开始在他肚肚上面捡点漏，一整个塞进嘴巴里要咬很久。现在艾九跟润月都向荷花围过去了，我们先看看弟弟吧。先看看弟弟，弟弟也很可爱。他现在你看他的左手没有动，是因为他左手握的是左手握的是那个窝头，右手在啃苹果。哎呀，要给他们扔了苹果。现在爷爷又给花花递了苹果，但是花花也只想张嘴就吃到。对，直接张嘴吃到，真的是亲自喂到嘴里面。放大点，啊，放大一点呗。哦呦，直接按住了花花的肚肚去抢了。花花就感觉不让，我用小脚蹬你，我用小脚踹你。艾九走开。甚至想从花花的嘴里去抢那个苹果。花花好像是直接塞进了嘴巴里面，然后艾九想抢，花花快咬啊，快咬啊！现在花花很聪明，就是一旦有其他的熊在抢，它就全部把那个剩下的这个苹果也好，窝头也好塞进嘴巴里，然后再慢慢的咬。如果没有其他的熊来威胁它的时候，它就是很慢很慢的吃，细嚼慢咽的。刚刚就看到它一整个塞进嘴巴里面了。感觉它上面还有刚刚的窝头，是不是？这是窝头还是苹果？好棒，护住了，还用手给它推开艾九，然后嘴巴里面要不停的咀嚼。我有说护住了。花花进步了，护住苹果了。
手一边推开艾灸，然后嘴巴里面就是不停的在咀嚼。你走开，走开。好，吃完了，吃完了，没有被抢，没有被抢。